我是敏波尼，欢迎大家来到波尼的 7 Minutes K-pop 分享系列。今天我要介绍的爱豆是曼斯南 EXO。我们的男神 EXO 这次出的新专辑叫 Love Shot。超级帅气！在准备这首歌的时候，我发现 Love Shot 有两个版本，韩文版和中文版，但是两个版本的歌词还是有所差别。所以今天敏波尼想要跟你们分享韩文版的 Love Shot， 一起去听听吧，狗狗星。차갑도록서로겨눈채날이선듯그목소리엔숨막히는것만가득해 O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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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h Yeah, yeah 这段歌词的意思是冰冷的与你对峙，声音中藏着一把刀，所有的都让我窒息。一开头就是好严肃的氛围哦。好，接下来눈을가린채로그렇게굳게닫아버린서로의마음이애써외면하는걸我们各自遮着眼，已经紧闭的心，互相不理睬对方。看了前两段，我已经感受到了这首歌的 message 非常的强烈，曾经相爱的我们突然间变得比不相识的人还不如，跟你在一起的这一刻，这一切都使我无法呼吸。哇哦，这歌词真是好。接下来아타들어가갈라질듯숨이막혀와갈증이나이한잔을가득히담아넘칠듯한위태론오늘밤을난 It's the love shot. Love shot 意思是我被烤焦，窒息到都快崩溃，我口渴，来灌满这一杯，像是快移出来了。在这危险的夜晚，我要 love shot。后面紧接着的高潮，大家先听一下。高潮部分没有什么特别的内容，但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感受到这一部分非常的 sexy。It's a love shot， 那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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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
好，这两段的大概内容是继续讲到我和他之间岌岌可危的关系，可能忍受了很多或是很久，已到一触即发的地步。因此，XO 在晚上借助 Love Shot 来缓解一下。听完了第一段，好像感觉喝了一杯浓郁的红酒一样。稍微那么醉醺醺的感觉，非常梦幻。XO Love Shot 第二段，请看下一部影片。